当喝伏特加的俄罗斯人来中国半个月后，习惯喝上茅台了，并爱上茅台了，可咋整？你是事儿茅台，茅台给妈妈，给你妈妈，给我的妈妈啊、哦，是太贵了，给妈妈喝不贵。哎呀，为了他俄罗斯的亲家母，我老妈是真豁出去了。嘴上虽然说着不贵，我猜我老妈那是心都在滴血呀。这来中国这半个月，给这俄罗斯会亲家团可赔好了。那从一开始第一次喝茅台，给老爷辣的直咧嘴。刚觉得，这个段子，咱们咋故事没接的？咱们死了都。故事没，故事没。哎呀妈，都给老爷辣的。熬死了，咱觉得他喝咱中国酒不行，他辣的受不了。直到现在喝舒服了，直接比划倒就完了。这老头平均一天一瓶茅台呀，老爷。喜欢喝，但是老爷他愿意喝就让他喝。甚至作为一名外国人，我那摸你老丈母娘喝茅台喝的都喝出心得了，还会品酒，会见解了。这个真是作为一名小老外，对茅台这种酱香型酒真实客观的体验感受啊！有懂酒的家人们给评价评价，摩尔牛老丈母娘说的对吗？哎呀，我真佩服我摩人精老丈母娘，那喝酒这块就没输过。关键我寻话了，你要天天这么整，那你亲家母就可要年且了，那是真心招待不动了。哎呀，咱家没有茅台了，这不喝这个吧，这也好喝，给妈妈喝。好的，这茅台真是供不起了，给我老妈逼的这段时间到处找酱酒，各类的酱香型酒，每次都她先尝完才敢让摩人酒老丈母娘喝。行吗？行，你看这酒挺好，这53个了。真的假的？你看看这酒花啊，你看那酒花，一看就是好酒。好酒，哎好。没个别，我摊上这俩妈那也是没谁了，摊谁身上谁不迷糊。完了，这回俄罗斯是彻底回不去了。来中国的第19天，又解锁了一项新的技能，跳广场舞。哦，哪了慢呢我这。哦，马来西亚思想死了祖。那保罗先生，爱的捏死老人了，洗下身捏死老人，爱的不拉死所以的，真是笑不活了。从此一跳将一发不可收拾。这不今早起来全家人都在那吃饭，这他又想起了昨晚的广场舞，还在那意犹未尽自己回味呢，即兴又给大伙表演了一遍，表示今晚就要代表俄罗斯出战，跟我们的广场舞大妈 PK 一下子。小杰森 Oh my god。 这回可妥了，这前有因为中国美食和洗浴文化不想回俄罗斯，这今天又因为跳广场舞，我看是要彻底赖在这儿不走了。你瞅给他们一个个高兴的，大早晨起来就把红酒倒上了，说这杯是敬我的，谢谢我这么多天对他们的照顾。давайте выпьем за вашего зятя давайте зять у нас хороший один
我看他们几个这回可是要动真格的了，那是一点没有要走的意思。白天逛街吃喝，晚上准时准点逛公园跳广场舞。看这仨人啊，开开车搁大道上看跳广场舞，下来就让我领他仨去。他来了，他来了，他奔着广场舞走来了。你在给我视频呢？这今天是段新舞，这娘仨先是观察了一会儿就上手了。爱的不拉索也要我到时候我没有。看这俩大混的啊。不过说实话，这两天通过我的观察，自从魔人精老丈母娘和那老板加入这伙广场舞队伍当中后，我发现这伙广场舞大妈和大姐们明显跳得比以前来劲了，而且幅度越来越大，舞姿中带着不服，那绝对有和小老外 solo 的意思，那种感觉就好像领地被侵犯了一样。别说咱们的广场舞大妈了，魔人精老丈母娘那也不服啊，那每天早上起来都在家偷练的手，不信大伙看看这广场舞跳的是不是有种搞笑的火药味儿。跳完广场舞就逛公园，这又给公园里民乐演奏团的老大爷们又盯上了。该说不说，我这魔人精老丈母娘那到哪是真招风啊。关键我寻话了，你说你上哪溜达不好，你也不看看这些老大爷身边那有多少大妈在那围着呢。不过要我说，这些老大爷们那也是真长心，这看着魔人精老丈母娘过来了，那一个个催拉的格外起劲呢。你个轻松的你。Мама недовольна, она говорит, говорю к мужчинам, но не надо к старым, надо помоложе. 行了，老大爷们，我替你们翻译翻译，快都别搁那使劲了。魔人精老丈母娘说，咋都这么老呢？有没有年轻的？想想你的背影，我还是见。叫哪些？我这回算看明白了，他们这趟从俄罗斯来中国之前就寻思好了，那根本就没有打算回去的意思，这是来咱们这儿过丰富的老年生活来了。这小老外直接蒙圈了。平凡的一天啊，你也想念吗？不知不觉慢慢走回家。那哈巴拉斯到现在念都咋闺蜜，还得鼻子不拉呢？喂。